爱奇艺娱乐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雨绮，很高兴见到你们。 但是我觉得压力比起压力，我觉得更多是期待吧。我个人来讲，因为我觉得，呃，一个是我还是挺有信心的。我觉得因为这个节目，我觉得跟我挺合适的，因为平时就爱、哎、玩，性格比较开朗了，所以我觉得很快能融入庞达这个家庭，所以没有太多的压力吧。我坐在这，来。你们好哦你们好哦,哎呦,哦哎呦，好聪明啊！哇，很新运啊。 这我要减肥吗？等一下。对对对，没关系。其实我来之前有特意把我没有看的几集把它补掉。我觉得一个是其实我本身就很熟，然后其实最近也在录嘛，我一录觉得真的是懂了什么叫真人秀吧，真的是一模一样，就是就是那样拍，所以我觉得没有什么大的区别。然后。 就是特别好玩，我觉得挺好的。戒指戒指不错啊，这个啊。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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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欢迎欢迎雨琦应该是年纪最小的，对，就雨琦弟弟，啊，就是我是我们队的老幺，最小的，所以就是尽量做成一个，呃，活泼开朗的小雨琦弟弟的角色，<laughs> 对。啊啊、好。 加油加油因为我是体能比较好，所以我就没我要是喜欢的话，我不会累，我不会觉得累。就身体累的话，如果心不累就行，所以挺好玩的。我觉得没觉得太累，就做游戏啊，然后或者是什么撕名牌啊什么的那种，然后唱歌跳舞的，我也本身喜欢嘛，所以我觉得就是。 都喜欢，我就各种环节，而且包括跟咱们那个跑男家庭他们成员们一起接触的，我也很喜欢。我就喜欢交朋友啊，并且，所以我觉得哥哥姐姐们特别好。还没生，<laughs> 很期待啊！对，我有看节目研究了一下，我觉得这个撕名牌啊，第一个是如果女生的话，可以把头发散起来，可以挡一点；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撕名牌，我觉得一定。 不能就不能往中间抓，得往那边上最边上抓，那样才能把它撕下来。我所以我很想真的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我的方方法可不可以。特别想看一个人跳舞，我特别想看李晨叔叔，<laughs> 我想看。我第一次在节目里已经有了一个真正的、真实的身份，从 m o t h e r 变成了 uncle，从 uncle 变成了 grandfather。 其实我其实第一季第一期拍开场有 Q 陈哥，我觉得我觉得我看节目觉得陈哥跳舞啊陈叔啊陈叔，陈叔叔他没有很多跳舞的机会，但我觉得综艺嘛又没不一定非得跳得很好，大家一起玩搞个气氛嘛，所以我觉得我以后一定会很多很很多 Q 陈叔叔的，希望看到我看到了看到了，很拼呐，我觉得就是哎就觉得。 陈叔叔第一季 Q 他，其实挺对不起他，看他，因为估计没有人这么 Q 过他，然后觉得也是，挺捧我场的，我觉得以后就一起好好玩耍。我跟<油>、啊啊啊、我跟偶像一起跳舞了。baby 姐，我原来 因为没有真的人见过她，然后这次真的见，真的完太女神了，特好看，然后特别想跟 baby 姐亲变亲近，然后她真的是，因为唯一的女也是真的算是没有女嘉宾吧，唯一的女嘉宾，她也是到现在为止特别特别照顾我。昨天也了录,录，因为其实天挺冷的，昨天然后就她就一直问我啊，雨期会不会冷啊，就有没有吃饭啊，就一直问，然后就特特贴心，就特像亲姐姐一样，然后觉得特别好。 觉得菲菲姐人真的特别好，因为他们说 baby 姐是女汉子嘛，然后我其实也是有一个外号，就是雨琦弟弟，就是因为我爸也一直把我家当儿子养，所以说因为我性格比较男孩子，就是我觉得希望大家就把我真的当雨琦弟弟养，别当男女孩子来看待，就当男孩儿使使也行。所以我觉得可能节目没有女嘉女嘉宾都是男孩子，留留纪念，真的今天很开心<对>很开心。 有啊，我们有很多一起每天一起吃饭的时候聊。其实，大家新初来乍出来，初初来乍到，对吧？初来乍到吧，难免会紧张嘛。然后，大家关键是就是那个三个老成员，他们真的给了我们很多的建议。所以，我们四个就说啊，一定就是先去听取，好好听取他们建议。然后，他们说就是玩得开，所以我们也是慢慢变熟，慢慢越来越熟，然后就肯定会发，我觉得发挥会会越来越好吧。所以大家都挺有信心的。